过年来个朋友聚会，备个菜，整个饺子馅啥的，你就用这个切墩的。平时切个小米辣呀、葱姜蒜呐，不仅切得快，而且切出来薄厚均匀，还不辣手。换成料理锤以后就变成了一个搅碎机，打个姜末、蒜末，搅点肉馅啥的，那都不在话下。还能秒变个削皮器，换个刷头就是电动清洁刷，而且接点水一键就能自动清洗。快给你家大厨也安排一个吧！我是真没想到，有一天切菜连刀都不用了。这个多功能电动切菜器也太高级了吧！头一换，它还是个搅碎机，不用开盖，直接能切片，能搅碎。配菜简直不要太省事儿，给孩子做辅食也是一把好手，一键清洗还不用湿手，简直是懒人必备啊！我给咱家大厨配了个切墩的，这效率，饭店老板看着不得给砧板干失业了。这整个饺子馅儿咔咔的多省劲儿啊！像切个辣椒葱姜蒜，不仅是切得快，切出来的薄厚均匀，还不辣手。换上料理锤，它就变成了个搅碎机，搅个姜末、蒜末、洋葱末，搅点肉馅啥的都行，真省事儿，还得看它咋清洗，就往里接点水，看这一键自清洗的，这不得艾特你家大厨快来瞅瞅啊！